咳嗽老不好怎么办啊？大家好，我是三甲中医院的主治医师刘大夫。今天呢，我和大家一起来探讨一下咳嗽。咳嗽呢是肺湿宣降，肺气上逆作声，卡吐痰液而言。有声无痰呢为咳，有痰无声为嗽。一般痰声并见，故以咳嗽并称。如果您怕忘记，可以收藏、转发和关注，谨防丢失。这个咳嗽有外感还有内伤两大类。外感咳嗽呢和六淫的侵袭肺气有关，内伤咳嗽为脏腑功能的失调，都能引起肺湿的宣肃。它的病变部位呢主要在肺，与肝脾有关，时间长了就累积到肾了。因为啥呢？肺主气，又被称为焦脏，易受内外的邪气侵袭。肺脏呢为了去除这个病邪就会导致肺气的上逆这个冲击声门而发出的这种声音就是咳嗽。接下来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的分析来分享我的这个治疗的思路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听。这是一个女患者，大概有60多岁了，反复咳嗽1年多了，因为感冒而诱发的。这个感冒好了，但是呢咳嗽时轻时重一直不见痊愈这个患者呢咳嗽的声音很大而且呢卡大量的白痰。如果呢吃这些油腻的还有甘甜的食物就加重，并且这个患者还有胸闷食少、体倦大便不成形、舌苔白腻、脉滑。患者呢这是脾湿生痰，伤之于肺肺气呢壅恶所以给他燥湿化痰、理气止咳的方法来治疗。大概15天吧，患者的咳嗽发作次数就少了，声重也改善了，咳痰也减少，爱吃东西了，所以又与原方加减，服用15天就临床治愈了。同时嘱咐患者要提高机体的胃外功能，增强皮毛这个腠理御寒抗病能力如有感冒要及时的就医。这个咳嗽的预防首先要注意的气候的变化，防寒保暖，饮食清淡少抽烟这个少喝酒，避免刺激性气体伤肺，适当增强体质提高这个抗寒能力。感冒的要就足三里预防，还要注意劳逸的结合缓解期要坚持缓则治本，补虚固本，以图根治。中医需要辨证论治，您也可以理解为私人定制，主张一人一方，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大家如果有不明白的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我。我们下期再见。